我倒。好了，饮料呢就倒好了。哇，那我现在就可以喝了，是不是？哎，等一下，想喝可以，但是我有一个要求。什么要求？就是呢，你在不碰到杯子的情况下喝完这杯饮料，并且一滴也不能剩。如果你完成的话，这100块钱呢就是你的；如果你没完成，你就要再给我100块钱。不能碰到杯子还要喝完这杯饮料，这也太难了吧？把你给定了。有办法啦！我可以用这个吸管喝呀。你这什么吸管呀？还有图案呢。我这个呢可不是普通的吸管，这个呢是我的宠物吸管，图案是不是很可爱？它不仅可爱，而且喝水的时候呢还可以发出声音呢。你听，哦，一共有9种音效，你听。哇，还有音效呢！这也太神奇了！哇，每一种音效呢都很有趣，可以让我们边玩边喝水，而且也可以让